有粉丝问，这个冒着绿光的光纤能不能直接放绒线机里给它接上？那来吧，直接开整。今天要登场的男女主角呢，就是他俩了。看看能不能在不必灯的情况下把事儿给他办了。首先把这个冒着绿光的光纤给它处理喽，该扒的都扒喽。收拾干净了之后呢，咱们把这个绒线筋儿给它开个筋儿。直接就上断头台，打开天灵盖给它搞里头。那接下来另一头做准备，还是一样的操作。那连薄带擦的一把着实钳，通通搞定。打好了之后，另一头也给它搞里头，一起见证奇迹吧。对芯期间，这个头就已经绿了啊。哎，那你看这它不就接上了吗？事实证明啊，这个绿光不是特别强的话，绒线机还是可以直接接上的。当然，这跟绒线机也有挺大的关系。手头有绒线机的小伙伴们可以试一下，别忘了把答案留在评论区。